看看这车了吗，朋友们？全都是过来这个喝这个鸡血汤的啊。行，跟着我的镜头在上里边看一下啊。我上后边排队去。哦，这是两条队伍。这边是一条是，这个买汤的，啊。然后这边第二条队伍是这个买这个烧饼的。哎呦我天，这么多人。这是专门过来吃的吧？嗯，对对，真好是吧？啊，好吃好吃好吃啊！我看那吃都是奶白色的，你看，是吧？是是。爸爸，老板，咱这生意真好。咱这里边都有什么呀？这鸡肠，鸡肚，鸡胗，鸡心，鸡腰。还有蛋黄，还有蛋黄，还有素肉，还有丸子。我看这个蛋黄挺特别啊，这个蛋黄。这是蛋黄，鸡蛋里面的蛋黄。蛋黄啊啊！我听他们说是那个鸡没一下来那个鸡蛋吗？嗯，这个是吧？差不多吧、就是那个意思。一样的道理，一样的。咱这一天差不多能卖多少呀、啊？一天1500万左右吧。1500万左右。哦，那行，那生意挺好。差不多，那生意挺好。反正现在是这个国道修路了嘛，影响，对，到影响点儿。我看外面停的车都停满了。是。这么多食客过来，他们就是证明。就对咱这个店里最好的认可，是啊，就今天打卡这家这个鸡血汤啊，看我身后，看我身后这些人啊，朋友们，稍高一点，看队伍，人超级多。行吧，这毛要吃。胡椒粉要不要？要。好嘞，那个你那个不急是吧？哦，要不要换？这个来我Kaifeng啊，家肯定要尝一下这个Kaifeng比较特色的这个鸡血汤啊。这是我刚要的一碗，看，小鸡蛋、鸡血，然后还有鸡胗、鸡肠啊，满满的一大碗，真实惠啊。然后咱先尝一下它的这个汤汁，老板跟我说呢，不要先放盐，然后只是说先品尝一下它这个原汁原味的汤，再尝一下。这个味道是非常的鲜美，
然后飘着一层油，也非常的肥美，朋友们啊，真香。喝上一口，喝上一口，朋友们就停不下来。鸡血汤，鸡血汤，咱尝一下它的这个鸡血。这鸡血啊，真的吃到嘴里边，入口即化。还是烧饼，多大一个？给我脸比一下。看这个小蛋黄的嘛，这个是杀鸡的时候没有，就是烧出来的那个小鸡蛋啊，特别的有营养，朋友们啊，给美好的生活以个耶。